沈继晨，我诅咒你，我诅咒你一辈子收获不了幸福，我诅咒你一辈子爱而不得。温暖，你有什么资格诅咒我？当初你往我身上凑的人是你，毕业之后一脚把我踹开杳无音讯的人也是你。我知道我这7年我是怎么过的。这7年里，我每一天都在想你为什么要抛弃我，我每一天都在想，等我找到你，一定狠狠地报复。别装了，又想吓唬我。你不是很恨我吗？我现在要死了，你终于能高兴了。你就去死！少拿死来吓唬我！就算你真的死了，我也不会为你掉一滴眼泪。好，如你所愿。下辈子不要在一起。温暖，温暖，消失7年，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我。放狗。之前不是很爱亲吗？怎么现在碰一下会死啊？那你就去死！医生，这些钱你先拿着，千万不要停药。温小姐，你还是关心一下自己的情况吧。这是家族遗传病，你不好好照顾自己的话，也会死的。我没事的，袁医生，我去和奶奶说说话。奶奶，你快点醒过来好不好？我想你了。奶奶，我又遇见他了，但是他好像要跟别人结婚了。就是那小子啊。哎呦，那眼光不错呀。哎，表白了没有？还没有表白，他是我们学校的贫困生，我担心。哎呀，贫困生怎么了？奶奶又不是老古董，大不了将来嫁到咱们家。去，来，去。哎。沈总，查到了，里面住的是温小姐的奶奶。奶奶，这些年温暖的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奶奶，你醒了！阿琛呐，你来了。奶奶，您别动，我去叫医生。我做梦的时候，好像听见暖暖说，你们要结婚了。我，阿琛，这辈子暖暖这丫头吃了不少苦，好好的一个大小姐，为了给我治病，到处求人，到处打工。我本来还担心呢，现在好了，你们要结婚了。阿琛，当年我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知道，把暖暖托付给你，我放心。哎呦喂，这大小伙子，光吃这个怎么能行啊？喏，奶奶啊，给你带来好吃的了，
不用了，奶奶。哎呀，我有钱吃饭的。哎呀，我知道，过几天是暖暖的生日，你准是要存钱给她买礼物呢。奶奶啊，还请您先不要告诉她。哎呦，了不得了耶！这又说了一个疼那傻丫头的傻小子。真好啊，这暖暖以后嫁给你呀，指定不会受委屈的。奶奶，我会好好照顾她的。好，奶奶，医生，我奶奶真的能好起来。哎，你别太激动了，你的情况也很危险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魏小姐，你奶奶她去世了。奶奶，不可能！奶奶，你醒醒，奶奶！魏小姐，你别太激动啊，你身体会吃不消的。医生，我奶奶是怎么回事？你刚刚不是说奶奶都已经违禁了吗？奶奶刚刚明明都……温小姐，刚刚有个姓沈的先生来看望过奶奶，还有个女人，好像是跟他一起来医院的，他让我给你一样东西。是他们。快，需要抢救！本市青年才俊沈其琛先生于今日下午在万豪酒店举温小姐办订婚。你必须马上治疗。奶奶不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活着有什么意义？沈其琛，恭喜沈总，喜结良缘。这人谁啊？好像是沈总上大学的时候交的女朋友，听说这个女人曾经是海中温家的大小姐呢。我们的婚礼，你来做什么？温暖，这个时候你来干什么？之前不是很硬气吗？看我结婚，忽然慌了。是不是去医院找奶奶了？你结你的婚，为什么要来招惹我？奶奶死了，怎么可能？恨我你就应该冲我来。奶奶对你这么好，你为什么要对奶奶下手？为什么？温暖，你冷静点儿。我冷静不了，奶奶死了，我也活不下去。反正我也要下地狱，那你们谁也别想上天堂。你有什么资格诅咒我？当初你往我身上凑的人是你，毕业之后一脚把我踹开咬进去的人也是你。你知道我这7年我是怎么过的？这7年里，我每一天都在想你为什么要抛弃我，我每一天都在想，等我找到你，一定狠狠的报复。